市沙丁堡一个网友伫街路顶看到拖车的司机咧拖一台轿车的时阵，这个轿车hand道路松灵，所以这个车横拖伫后壁是正平倒平安尼害来害去，有够危险，我要甲民众警示。拖吊车的司机是赔回讲，当时这个轿车是违规停伫人行道，要甲车拖走的时阵，发现这个锁匙还佫掉咧。因为hand道路无锁匙，所以才会转来转去。交通局即摆要查看大吊车是毋是有疏失。拖吊车拖一台机车轿车伫后边咧害来害去，驶伫后边的人就惊讲扣弄着，惊甲拢唔敢对上弯。代志发生伫昨下晡的4点，新北市沙丁堡正义北路拖吊车的驾驶发觉唔对，想要调整角度，验过游玩失败，就安尼拖差不多10外分钟。民众落到这个位面铺上网路，业者讲，这台车拖掉后，才发现讲车主的锁匙无背起来。拖的时候，司机拖到路上的时候，司机才发现说他的前轮方向盘未锁死，所以在行进中才会造成车辆偏移，有点像螃蟹走路的情况。当时这台轿车违规停伫人行道，警方联络委外配合的拖吊场去处理。前链有用辅助链啊，后链有用磨鞋叶啊，验过驾驶的锁匙佫插伫个车顶，嘛无入停车机啊。至少讲驾驶盘无固定，交通局甲警方会检讨。我们曾经被检举过，就是原地放车，然后改拖另外一个方向，就被民众检举说你二次拖掉。如果说它方向盘可能是偏一边，在执行拖吊作业时，就可能会导致我们的车辆会偏白的情形，有可能会因为路上的一些坑洞，造成车辆会掉下来。拖吊场的人员表示讲，拖吊作业一切符合规定，车头若是无度恢复正，因只能吊这个车的车尾，若是车主的锁匙无背起来，车头就靠害来害去，只能要求这个拖吊车的驾驶驶车较细致咧，因无像咱硬拖，万一造成轿车歹去，业者恐惊爱共赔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